蜜蜂，它有很深的禅定功夫，但是不管任何的会众给它金银财宝都无法诱惑它的心。也因为它的修行高深，皇帝常请它到皇宫为大臣们宣说佛法。皇帝为了感恩及敬重他的德恨，于是赐给他一个非常珍贵的紫金钵。紫金钵非常的珍贵，于是金碧峰对他产生的贪爱的执着的念头，所以只要他没有修行的时候，一定拿出来东瞧瞧西看看。由于金碧峰是一个精进修行人，禅定功夫更是了得，到达无我无念的境界，所以只要一任何人都找不到他。这一天，阎罗王翻开生死簿一看，发现金碧峰阳寿已尽，于是派了两个小鬼来到紫金峰修行的寺庙来找他。两个小鬼东瞧瞧西看看，嘿，就是找不到金碧峰的身影。于是，在黑暗中，两个小撞到了一块，哎呀，找不到金碧峰的下落，这可怎么办好呢？灵机一动，两个小鬼突然，旁边的土地公一定知道金碧峰的下落，于是两个小鬼就到土地公庙找土地公帮帮忙。寺院休息的金碧峰阳寿已尽，阎罗王大人特派我们来抓他回去。但我骗学者寺庙就是找不到他，请土地公您帮忙啊！金碧峰修行精进，禅定功夫了得，他只要一入定啊，你们是没有办法找到他的。入定就找不到他，这可怎么办啊？抓不到他，我们怎么跟阎罗王交差？土地公，请发发慈悲，替我们想想法子，看要怎么样找到他。让我想想。有了，金碧峰他什么都不爱，就爱他的紫金钵。如果你们想办法找到他的紫金钵，轻轻地敲三下，他自然就出定了。紫金钵，好，看我们的。于是两个小鬼再度来到金碧峰修行的寺庙，边敲敲，在寺庙的中间发现了一道紫光。于是两个小鬼往紫光的一抓，没抓着，再用力这么一，还是没抓着，唉，伤脑筋了，再用力这么一抓，那么大胆，
感动我心爱的紫金波。嘿嘿，金碧峰，你终于现身啊！纳命来，你的阳寿尽了，现在请你到阎罗王那里报道。糟了，没想到自己修行这么久，结果还是不能了脱生死，都是贪爱执着于这个波啊！贪欲真是害人不浅啊！于是金碧峰转身向两个小鬼说：“两位大人，既然我时辰不多，请再给一点点时间，容我处理最后要事之后，我一定马上就跟你们走。”好吧，别说我们不通情理，就给你一点时间吧。是金碧峰拿起他最爱的紫金钵，把它紫金钵摔得粉碎，他再次入地，两个小鬼再也找不到金碧峰的下落了。请给我们掌声一下好吗？好，所有的演员请出列。好好，其实最后哈，金碧峰这是一个真实的佛典故事哈。其实最后金碧又没有声音，好，今天很抱歉啊，因为麦克风断断续续的。大家觉得这出戏大家有什么样的收获？连休。